接下来我们就要来去思考咯，就是可是我这个时候可能又要再叫别的资料，假设经过了三天五天，我又有别的一个议题，我想要再把其他资料叫进来，这时候可不可以叫进来？当然可以，例如说取得资料，然后接下来是不是点 Excel， 然后接下来在这个地方是不是也有刚刚那个范例，可不可以连到别的范例档案？当然可以。好，我还是开相同这个档案，然后点选开启。然后接下来我订单是不是已经叫进来了？需不需要再叫一次？可不可以再叫一次？当然可以啊，你就变成什么订单二了。好，可以哦，可以。好，接下来我当然现在我只要开退货以及销售人员，所以勾选这两个，点选载入。好，这样我就把资料载入进来了。这样是不是我们来看一下，这边是不是有订单、有退货、有销货人员？因我们现在这个时间点，我需要的资料表，然后把资料叫进来。好，请你们继续动手来做到这个地方。